嗨，大家好，我是和睦家全科郭医生。现在呢，我是在北京和睦家医院的这个CBD 诊所工作。今天是礼拜天，CBD 诊所呢在国贸的后面啊，这个蓝岛的旁边，这是和睦家的 CBD 诊所。今天我在这儿出诊啊，大家看到今天我有不同的这个视频，是因为我这个戴着这个口罩呢。我跟您说啊，我从早晨到现在我就没摘这个口罩，为什么？因为今天看的全是咳嗽的病人，不知道是因为空气不好啊，还是这个肯定跟空气质量是有关系的，因为昨天有雾霾嘛。最主要的还是这个温度的变化。听说今天，因为我没有出去啊，现在听说今天的这个温度呢好像好一点啊，昨天是那种闷热。这个视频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这个咳嗽。因为已经不能不说了，我今天上午来的这些病人呢，基本上都是咳嗽的，一直到现在下午他们都是有过一个普通的感冒，前几天的这么一个普通的感冒，然后就开始感冒结束了，然后就是开始咳嗽，将近这么多天，因为有的咳嗽了1个星期，有的咳嗽了2个星期，大部分情况下是干咳有大人也有孩子。那么我现在想跟大家介绍一下，一般来说普通的感冒它的这个病程是这个样子的。首先一点，它在头1天、2天、3天的时候呢，会发烧，有时候低烧，有时候呢是高烧这个没有什么关系。然后呢，可以有打喷嚏、流鼻涕这种情况。然后2、3天过后呢，它的这个发烧和打喷嚏、流鼻涕的这个情况会慢慢好转，但是它的咳嗽会逐渐开始会逐渐开始咳嗽。然后大家可以这个发现呢，这个到了第5天、6天、7天他的感冒症状基本上就没有了，就咱们说的这个发烧这个打喷嚏流鼻涕都会有非常好的好转。因为感冒的病程一般是3.8天普通感冒的病程，病毒性的不是流感，普通的感冒的病程是3.8天那么这个咳嗽会在第3天、第4天开始，而且会往前这个走很长时间，有的时候呢可能是走这个1个星期，有的时候可能是走2个星期，有的时候甚至于还要走1个月大部分情况下呢是属于这种干咳，就算你咳出来有点痰呢，也是一种白颜色的痰那么这种情况其实是什么呢？这种情况我们叫做上呼吸道病毒性感染之后的一个呼吸道的刺激状态。它不是一种真正的疾病它是一种刺激状态就比如说像您的这个腿比如说你把脚崴了，这个腿摔坏了那么你这个骨科大夫给您看了以后打了石膏3个月、4个月2、3个月，这个摔坏的地方好了之后呢，隔上个半年、1年阴天下雨，可能你还会感觉到有点疼这是一个状态，不是一个疾病。上呼吸道感染也是这个样子，在你受到病毒感染之后，你的上呼吸道是被刺激的，刺激完了之后呢，你的病毒感染是好了，但是你的这个上呼吸道感染之后的这个刺激状态是维持着的会促使你咳嗽这种咳嗽呢，一般要咳嗽如果要天气不好的话，温度变化比较大的话，比如说像现在屋子里你开空调20多度你在外面呢出去30多度而且又有雾霾的情况下，你可能会咳嗽很长时间，有时候可能会达到1周、2周，甚至于3周。那么怎么应付呢？暂且可以，如果在不发烧的情况下也没有什么其他任何症状的情况下，就是一个干咳的情况下，那么我建议大家使用这个止咳药物就可以了，止咳药物就可以了。但是如果要是发烧再一次反复的发烧38度、38度5以上，那么大家还是应该来看一下这个医生。OK， 好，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拜拜。